我们的面积其实持续的微幅的增加啦，那一直都是覆盖率超过60%。那我们在最近的这个透过监测的调查，其实都还有微幅的这个增加。那不只是覆盖面积的增加，值的增加哦，那包含台湾森林的这个演替，特别是在天然林的这个保护，或者说很多野生动物喜欢作为食物的这些，比如说像蝌蚪科的这个森林的面积也都在增加。所以今天是世界森林日的前夕啊，321的前夕，所以我们也特别举办在这几年呢，都会在利用今天呢，可以来举办我们基优护管员的这个评选的颁奖活动。今年干旱的程度比较高那而且接下来可能也还会维持一段时间。那在今年以来，其实已经在国有森林的范围已经有3场的这个火灾发生。那我们这边要特别呼吁的就是，我们在过去的统计，98%以上的森林火灾都是人为所引发的，不管是不慎引起或者是刻意的那今年的这3场其实也不意外，而且在今年这3场火灾呢，全部都是在国有林之外，包含像农地或者说其他的这些私有土地。可能因为焚烧枯枝落叶或者是草枝废弃物不慎就因为风吹的关系，把火星就飘到国有林的范围，引发这个包含像次生林或者像竹林的这个火灾。那在刚好最近也经常是东北季风好发的季节所以这个林火的扑救特别不容易。那常常这个扑灭之后，可是又因为风吹又引发底部的森林底部的这个腐殖层重新它有一些闷烧的火星又重新复燃那使得我们的森林护管员也特别辛苦那以过年期间呢处理的那场森林大火为例它从农历的小年夜一直烧到过完年，整2个礼拜的时间，所有的护管员都没有办法休息。我们希望说，大家在这个干燥的季节能够谨慎用火，共同来维护我们的森林生态。我们现在是有1085位的森林护管员，那我们所主管的面积160万公顷。你若以这样的人数来看，当然是不够，但是我们也毕竟这个人数的增加这个有很多的因素要考量。那除了我们希望说能够增加我们的森林护管员，包含在专业上面，或者说包含在各项的工作的积极度上面，能够持续的提升之外，借重科技是非常重要的那包含像天气的这个预报，那对于可能森林火灾的影响，那或者说包含在森林生态的监测的科技方面，这部分我们都持续的在进行当中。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也就是跟今天的颁奖有关的，就是在我们1085位森林护管员之外，社会力量的协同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也在8年前开始导入我们社会人士来成为我们的森林监测志工，那成为跟政府一起守护森林的力量。那在这么多年来，他们也发挥了相当大的注意。那让全民都来投入森林护管跟森林维护的工作，我想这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目标，也有相当的成效。